六天的年假放完，这礼拜上班是不是觉得很苦哈？真的难过死了，还没有适应。但是呢，其实过年的重头戏元宵节赏花灯下礼拜才要开始。今年的元宵节跟西洋情人节刚好都是下礼拜五碰上同一天，还要上班，很多人心里就在想说，不然我就连休了三天好了，还早早跟公司请假，准备要出去玩。新北市长朱立伦在年前就呼吁中央要体谅大家辛劳哈，加不了薪多放点假吧，元宵节要不要放假？但是中央好像没理他。过年之后，他现在又再度的喊话。不过内政部最后回应，今年元宵节确定不放假。短短六天年假结束，上班族开工第二天心情还是很不露，因为今年元宵节和情人节同一天，但是逢周五上班日不能放年假，也让人很不准。老板不准，可是我已经请好假了，要带小朋友出去玩。很多家长都会带小朋友出去玩，那所以我们可能预计会要放假，就考虑这件事。元宵节不是国定假日，但民众上有政策，下有对策，只能自己休假。小市民元宵节想放三天假的心声，新北市长朱立伦过年前就听到了，曾经高分贝呼吁中央元宵节应该放假，但眼看政府有听没打算懂，过完年朱立伦再度喊话。我想这个不是只针对一次，而是针对一个长远的一个弹性的处理的一个制度。至于说今年的情况来不来得及没有关系，让行政院去考量，那最重要的还是长期的一个考量跟制度。为了元宵节，朱立伦两度放炮，虽然总统也答应要研究看看，但103年度国定假日早就公布元宵节要放假，内政部坚持没得商量。今年呢，应该做一个时间来不及，那未来我们再听取各界的意见再来做一些讨论的决定。元宵连假除非有奇迹，不然今年应该是没机会了。朱立伦的建议虽然被中央泼冷水，但对民意感受却是热乎乎。记者李宏杰、李冠智，新北市综合报道。